好，哥哥，我们已经尿了，对不对？哎，晒脸啊，晒脸了。我跟你讲啊，今天我们要对呼啦做一个非常重要的训练，就是笼外定点排便。这个训练决定了它在围栏外面待的时间。那接下来我们就进入训练状态。小呼啦，来上课喽！好配合，上课啦！训练笼外定点排便，那我们要提取一个关键词啊，叫做定点，就是我们在围栏外面也需要设置一个点，就是让它在这个点去排便，那才叫笼外定点排便嘛，不然它到处乱拉，那还不就是乱拉，对不对？那么我们家呢，我给它设置的这个点就是这个围栏，就是它从那个围栏出来之后要到这个围栏里面去排便，因为这个围栏的话，就是本身就是我们家其他小狗一个排便的地方，就呼啦嘛，也就顺便就在这儿拉了。然后呢，我给它们设置的是一个什么呢？尿垫儿，就是我是会在围栏里面铺满尿垫儿，让它在尿垫儿上去排便的。因为尿垫的一个好处是什么呢？到时候我带它们出去旅游的话，我带尿垫儿是最方便的。如果我带个狗厕所，天哪，那真的太难带了。那接下来我去把尿垫铺起来。这个时候我就会选这种带背胶的，因为可以粘在围栏上，它就不会跑。宝贝儿，已经进去了是不？姐粘一下哈，一片，哎呀，粘住，这样就不会跑掉。这3片的话，我们家小狗是够用1整天的。3片，这样好啦。那我们狗厕所就布置好了，接下来就有请我们的小狗呼啦同学来了啊！我们要开始上课喽。然后我们去选一个奖励的零食，因为我们需要就是让它高频的进入到狗厕所嘛，那肯定是要用到一个奖励的食物的。然后我选一个鸭胸肉，有这种小粒儿的小冻干。然后我是不会整块给你吃的，我会给你掰的很碎的，宝宝。那么我们定点排便呢，主要是一个什么点呢？一个非常重要的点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们要让小狗自愿进到这个地方去，不是拿绳子拴着啊，就让它自己自愿的进去。那么我们这个时候就可以拿零食喽，比如说我们可以拿零食去告诉小狗，呼啦，来进来。哎，好哥哥，然后他进来之后给他一个奖励，然后让他出来。呼啦，哎，对啦，好哥哥，奖励。然后我们再植入一个口令，叫做上厕所，就让他知道上厕所就是进到这里去，然后再给他一个奖励啊。这个口令就植入了。来，小呼啦，呼啦，上厕所，好哥哥，奖励，嘿嘿。呼啦，上厕所。哎，对啦，好哥哥。呼啦，上厕所。对啦，好哥哥。看我手里现在是没有食物的啊。呼啦，上厕所。上厕所。对啦，就手势引导。出来再进去，上厕所。对啦，好哥哥，奖励。好了，那接下来我们的训练要升级了，就是变成一个什么训练呢？叫做动态找厕所训练，就是我们从家里的各个地方，它都能愿意走到这个地方去，哎，就是一个动态找厕所训练。好哥哥，我们已经尿了，对不对？好哥哥，奖励奖励，哇，好棒，好棒，好棒，小天才，对不对？好棒，好棒。非常牛，就是小呼啦同学在刚刚我们的一个训练过程当中，他就在这边排便了。因为当下的这个训练啊，就是让他感受到没有压力，他又能吃到好吃的，然后这个时候脚感又很好，他就进行了一个非常顺其自然的一个排便行为。这个行为本身我们尿尿就是在一个非常轻松的环境下去尿的嘛，没有人会在高压的状态下就是去脖子上拴根绳去尿尿的，对不对？所以小呼啦特别棒，对不对？好，但是我们动态找厕所训练也是要训的哦。好，那我们动态找厕所啊。小呼啦，上厕所，上厕所。对啦，好哥哥，嘿嘿，我们都刚刚还没有进入到动态找厕所训练，它都已经排便了。就是这个方法就适用于什么呢？只要你有时间，只要有耐心，你多引导几次，小狗就一定会出现排便行为的。我甚至都还没有用到我的一个就是秘密武器啊，就羊奶粉我都还没用上呢，这孩子就尿了，哎，真棒。嘿。来，我们走远一点哈。呼啦，上厕所，走，上厕所。啊，对了，好哥哥，好棒，就是确保小狗在那个你家里的任何地方都可以，就是在听从你的指令的情况下走到这个厕所。
就比如说你在外面玩的时候，看到他有低头嗅闻的动作的时候，对不对？那么这个时候就他要排便了，然后这个时候他万一就是脑子就是不灵光，然后就不想就是去到狗厕所，那这个时候你就要下个指令去厕所，然后他就知道了啊，去厕所是要走到这个地方去，他脑子一下子就联系起来了。小呼啦，好哥哥，他就知道了。来，宝宝，小呼啦，上厕所。对啦，好棒！好啦，今日大业已成了，真棒的小朋友，对不对？今天的第二件事就是给呼啦小朋友去换一个窝，他现在睡这个之前给他准备的这个棉的窝不行了，已经觉得非常热了，他开始去狗厕所上睡觉了，就每天高频的出现在狗厕所上，我一猜就是他觉得太热了，所以我们就换一个比较凉快的窝，可以就是稍稍的解决一下他睡狗厕所的这个问题。打开，我们就下岗啦，这个窝同志，我们就今年秋天再见吧。拿出来，已经上去啦。姐，给你放进去，给你放进去，给你放进去。这个窝也是我们的老朋友了，休息了一个冬天，来吧，上岗吧。闻一下啊，这你的新窝。这个窝睡过百奇，睡过妹宝，这个窝的使用频率非常高。对，去认识一下。对啦，认识一下新窝窝。好棒的小狗。好棒的小狗，你等着，我明天就纠正你的咬手咬脚问题。我跟你讲，你这个牙跟那个毒蛇似的，我跟你说老疼了。还晒脸啊，你晒脸了，我跟你讲，过分了简直。你冷静冷静吧，我们彼此冷静冷静吧。痛的不得了，住嘴呀，牙给你呀，姐的心碎耶，全是窟窿眼儿。玩你玩具去吧，玩你玩具去吧。因为接下来准备要去纠正呼啦的一个咬手咬脚的问题，他咬手特别狠。哎我天哪，刚刚就咬那2下啊，给我这全红了，这还肿了呢。这还肿了，就特别疼，真受不了。但是在训练他，就在调整他咬手咬脚问题之前，我需要训练一个替代行为，就是坐。我只有把坐下这个替代行为训练好了，那么我后面调整那个咬手咬脚就非常之快。那么今天我就要先给他打个小基础。那我还是借用一下零食吧，因为对于训练幼犬来说，这玩意儿还是最好用的，对吧？记吃不记打，这套用在小狗身上也是的。小呼啦，玩玩具是不是？先别玩了，宝宝，我们先用这个食物诱导它出现做的行为。呼啦，来吧，我先把玩具收一下，不然的话，这个玩具现在已经把它的那个所有的思绪都占领了。先收起来啊，来，对，我们先拿出这个食物，然后我们诱导小狗出现坐下这个行为，然后给小狗吃。它站起来之后，我们就是把食物放在它的鼻尖，然后轻轻抬起，小狗重心就会往后坐，然后它就会坐下啦。很简单，做这个是很简单的。来，叭一抬，手一抬，小狗屁股就啪一坐了。来，你看啊，来，手一抬，小狗一坐，看，往后走。来，手一抬，小狗一坐，好哥哥，就是让它知道要在你面前坐下啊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就什么呢？我们站起来，我们往后走走。然后等好哥哥，对啦，等他自己坐下的行为一出现，马上给奖励。好哥哥，对啦，你训练这个行为的话，也可以后面纠正那个小狗扑人。小狗只有坐下了，它脑子还能思考，它只要4脚落地，我跟你讲，指不定脑子里憋什么坏屁呢，真的。好狗，屁股落地的狗就是好狗。好狗，好了，小狗在你面前坐下这个事儿，这个训练简简单单完成。天哪，西施真的很笨吗？西施真的很笨吗？不会啊，挺聪明啊。那训练已经结束了，我们就让其他的几个小狗们一块和谐共处一下吧。驴又去人家窝里偷玩具玩了，你最喜欢的玩具是吧？我给绑起来了，来玩别的。自己想不想？哎呀，去吧。来，你玩这个，这给你玩，玩吧。
你玩哪个？你玩哪个？你玩这个吧。你这玩不了，太大了，比你都大。给呼啦小朋友拿个嗅闻塔，你知道？好了，那今天的 vlog 就到这里喽，886喽，小狗们玩吧。